糊。干嘛？你开车带我去趟常熟呗。嗯？什么？你不知道现在油价有多贵啊？我车都放落灰了，就只下雨天洗车的。哎呦，那分你多少钱哟？你问你至于吗？哟，你真是癞蛤蟆打哈欠，你好大的口气哦！你不知道现在的油价，这92加满脚怕手软，95加满倾家荡产，98加满三贷还款，一脚油门一寸金，一年油钱就是30一挺，这烧一箱油就相当于一颗黄金，油车的都是叫花子过年，一年不如一年。你送我去呗，我给你介绍个对象。算了吧哈，你别说是你给我介绍对象了，就是你当我老婆，你跟别人跑了，我都懒得开车去撵你。这油价涨得比彩礼快，宁费老婆不费油。哎呦我的妈！